倒车一分钟，大家好，我是豆哥，今天跟大家聊聊赛车。大家猜猜这是什么车？黄色的车身，粉色的车尾，配色这么骚气，右舵车，五速手动变速箱，前置后驱，1600cc， 车重1090公斤，猜不出吧？这是1993年参加澳门东望洋大赛的丰田 A186， 没错，就是藤原拓海的那台。然后在86的旁边放了一台爆改的 Mini Cooper S Lucas， 是不是很好看？而这边呢，还有一台92年的梅赛德斯 AMG 的参赛车型，是不是很硬？觉得比现在的奔驰要好看的，给视频点个赞。还有这台车，可能很多人看到这个车标都不认识，远看这个是啥呀，近看哎 DS 雪铁龙的车型 Lada Sport。 OK， 有人问了，这是哪呀？今天豆哥呢就收到了澳门旅游局和中华传媒的邀请，参观澳门大赛车博物馆。刚才展示的都是参加过澳门东望洋大赛的神车，那接下来你还会看到54万你肯定买不到的爆改的奥迪 R8， 还有改到小姐姐都想立马上车的奔驰 AMG GT4 4.0 V8 双涡轮。你看看这个车身的线条，豆哥都忍不住想去拍个照。跟大家讲啊，这个比赛规格非常高的，保时捷911也就只能拿来做救援的安保车，宾利天越也是。最后哈，卖个关子，大家看看这里还陈列了谁的车？这个是谁？这个又是谁？斗车一分钟，砍车好轻松啊！哈，关注豆哥，下期再见。